大家好，今天呢，跟各位啊分享一个观念哈，我们在学啊八字的时候啊，其实呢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啊，叫做呢要能够呢验证，你要能够去验证你所批的呢是对还是错哈。那很多人呢，其实在学八字啊，他根本都没有做所谓的验证，一批啊就是啊10年20年以后，可是实际上10年20年以后这个人到底会怎么样，你知道吗？根本不知道。所以呢，我们在学习八字的这一种情况下，我都跟各位讲，你们要学会验证。那验证呢，你要由短开始批啊。那就像呢，最近这几天我的一个客人，他就回应给我，哎，各位看一下哈，他就说老师，哎，今天日子不好啊，他中了哦新冠哦。那我就跟他讲，那好好休养嘛，哦，大运，但是这个就是啊风水的大力量。那他就有跟我讲，老师你之前就有跟我讲过啊，今天的日子不好。那就是要好好休养嘛，都已经中了，哦，所以各位，这个是我后面才跟他讲的吗？这个一定是我事先批了，那然后呢，时间到了，哇，他真的命中了，然后他来回应我的，那这样子，各位，我对八字会不会有信心？当然会有，那当然刚刚批的那个是流日，那我们一般人当然不会算到流日嘛。那一般人，你们可能都是算什么？流年嘛，啊，或者是流月嘛。我的学生一定都是流月为主嘛，由流月去批，然后事后来去看嘛，是不是真的这样子嘛？那你只要是做这一种的动作，你批了以后去追踪你的客人，那这样子，哎，你就会知道你的准确度在哪里，或者是说，哎，怎么我会批错呢？哎，我到底是错在哪里？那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下，你才有办法去验证你自己批对的是哪里，批错的是哪里，这样子你才有办法做修正。但是现在的人呢，在学八字啊，往往一批20-30年以上。那请问20-30年以上，你的那一个客人，你要怎么去追踪他？你没有办法追踪嘛。所以到最后呢，你根本从头到尾都不确定你自己批的是对错的情况下，会变成是另外一种情况。哎，我所讲的都是对，可是呢，各位，你所讲的一定都对吗？你有真的去验证过吗？你假如你批的是错的，你根本都不知道啊，因为客人到哪里去，你也不晓得嘛。所以各位，所以我一直在跟各位讲，我们在学八字一定要验证，而这个验证呢，我说过了，批短不批长。什么叫批短不批长？其实呢，你就批他流年，就批他今年，然后呢，明年我来看一下，哎，是不是跟我所批的一样？或者批他流月，批他2个月、3个月以后，那2个月、3个月以后，我再来看呢，是不是跟我所批的一样？那这样子你才会有所谓的验证。那假如你可以这样子，然后后面验证，哎，确实又对的时候，你这样子你才会累积了你对八字的一个信心。不然，很多人他基本上没有这一种的验证的这一种的情况，他们呢，哦，都是教授，哦，都很会讲，可是实际上呢，他们的一个验证没有，所以他也不知道他批的是对是错。那在这种情况下，他只会认为哦，我批的都很对啊，他只能够这样，他只能够这样。可是实际上呢，我们都知道啊。很多人都是因为八字给人家批了八字以后重新再来的，哦，八字害了多少人？那可是呢，你有发现到每一个网络上每一个在写文章的，每一个在批在那边拍影片的，每一个都是神算级的啊！照道理讲不可能发生这种事啊，但是呢，现实就是这么打脸。就算他是职业命理师，他一样啊。他的批命也没有100分啊，甚至他还有完全批错的，这些都有啊。所以大家都会对于命理八字这一块啊，你那个都是骗人的。可是呢，你看每一个拍影片的，每一个写文章的，都是超级神算，每一个都好厉害。可是实际上就是这一种乱七八糟的现象。所以各位，你在学八字啊，一定要学会所谓的验证。验证很简单，批短不批长。因为我们学八字本来就是要预测未来嘛，我没有要
预测你十年以后，我最起码我预测你下个月行不行，我预测你半年以后行不行、啊、那你这样子过了下个月过了半年以后我再来看是不是跟我所批的一样，哎，对了，哇，我当然就开始累积我对八字的信心，哎，错了，哎，我要来去修正。那为什么我会错？你这样子才有办法真正做到知道你自己批命水准的这一种的情况。所以各位啊，你要了解啊，从刚刚你看到客人给我的回应啊、你就知道说啊，哎，我们是批到日子里面的啊，批到日子里面的。那各位你就会知道我的验证更快。所以为什么我对八字非常非常的有信心？因为我们在批命的时候就是这样非常非常短的这个时间，那非常非常短的时间会准了，慢慢的拉长，那个是对我们来讲是非常简单的。但是呢，你只要都是批长的，叫你啊，哦，你看每个人都批，哦，这个大运怎么样怎么样，好，你叫他批每一年怎么样怎么样的时候，就很难了啦。为什么？因为你要由批长进入批短很困难，但是你会批短，你要批长，那是很简单的一件事啊。所以各位，这个就是啊，现在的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呢，没有在验证、永远呢都只是啊在那边批啊，啊，你小时候啦、你的个性怎么样啊，那一点意义都没有啊。了不了解、个性随便批都会对啊，那你小时候怎样那是小时候的事啊。了不了解，人家是问你我现在要怎么办，人家是要问你我未来该怎么走，这个才是重点。好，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大家假如喜欢了我的影片，欢迎大家帮我按赞、关注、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这样有最新的影片就可以随时接收到通知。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拜拜。